湿气越藏越深，身体自带的祛湿剂经常揉按把湿气排干净。湿气越藏越深怎么办？湿这个东西啊，真是让人很头疼，一年四季都有，好像永远也去不干净。其实啊，我们身上有自带的祛湿剂，这些穴位啊经常按揉，帮你把湿气排干净。排在第一位的是丰隆穴，丰隆这个穴位啊有化痰第一穴之称，湿在体内时间长了就成了痰，痰比湿更粘稠更难去，所以说丰隆这个穴位有很好的利湿化痰的作用，咳嗽痰多哮喘都可以经常按揉。另外它属于胃经，对于一些脾胃疾病也有调理作用，像是腹痛腹胀便秘等问题也可以选择这个穴位。第二个呢是阴陵泉穴，这是脾经上的一个穴位，有健脾利水通利三焦的作用。内湿的产生主要就跟脾有关系，脾主运化，如果脾虚不能正常运化水液，水液停留在体内就成了湿。像有的人经常感觉肚子胀啊，容易拉肚子，全身困重，脾湿比较重，就可以多揉按阴陵泉。第三个是中脘穴，它属于任脉，在我们人体前正中线上，又是腑会啊，有健脾和胃的作用。脾胃属土，咱老是说什么呀，水来土淹，土旺了才能治湿，脾胃健康能正常运化水液，水湿自然就排出去了。脾湿引起的痰多心悸失眠等问题都可以经常刺激中脘这个穴位。另外像脾胃虚弱引起的胃炎消化不良也有调理作用。最后一个是三阴交，这个穴位的名字很有意思，为啥叫三阴交呢？就是因为它是肝脾肾啊三条阴经的交汇点。脾和肾呢都是人体水液代谢的重要环节，经常按揉三阴交对于脾肾功能都有强健作用，既能祛湿又能避免湿气的生成。